行政院伫今仔日发表消除一切形式种族歧视公约头100个国家报告，其中有一项主题是种族语言文化的复兴。毋过台语这两字伫报告内底敢若出现三界尔，外界对咧即支讲政府敢是无咧重视。行政院有解释讲，即阵文化部和教育部拢有咧做。正式发表，请按钮。 围绕顶管下的 ICERD、ICER 是消除一切形式种族歧视公约的简称。14行政院发表 ICER 头100个国家报告，是台湾第6个联合国公约的国家报告，也是唯一一个伫中华民国也未退出联合国时就签署的公约。该公约虽然已经生效了，但是这段期间它安静的存在，一直到2018年9月，总统府的人权咨询委员会第33次会议决议，请内政部积极推动。 这个 ICER 国家报告总共有310条，其中一个主题是族群语言文化发展。不过73页报告内底，台语这个词敢若出现3改，嘛互人怀疑台语发展是不是不足？那台语看起来好像是跟其他的语群好像比较不会，其实不是。就如刚刚我们的察觉，它是需要好好的保存、正负跟使用。那这个在文化部跟教育部有一整套计划在推动。 内政部表示，明年4月到6月会将国家报告提交予国际审查委员，嘛欢迎 NGO 提交平行报告。记者林书小桂林台北报道。